大批建设人员围着眼前的小客车，因为这是犯下台南市区域会理事长林世杰枪击案的犯罪工具。不过被发现时，内部已经整个烧毁。啊，响个嘣一声，足大声。啊，你要有一下就，会就倒起来。 建设人员在副驾驶座附近找到作案枪支，而消防队是在一早的5:55获报有火烧车，枪手就是在犯案后开到2公里外的停车场烧车，显然整个作案都有所计划，凶险甚至很可能已经离开台湾。听说的车子这东西，我们目前都在调查当中，好不好？全部的监视器，所有的详细这几件事情，我们都已经在保留。 根据了解，除了事发后，嫌犯对死者作息完全掌握，知道林世杰每周一、三、五会固定外出爬山。住家监视器也拍下他1号跟3号一早约5:35出门，5号也在40分左右就离家，作息显然遭到掌握。 凶险当时就是把车停在公园旁的停车格，由于这里距离死者的住家只有170公尺，因此只要对方有风吹草动，立刻可以行动。 果然，8号一早5:30就看到嫌犯的车子在附近出现，39分下车过马路，并在45分犯案后上车离开现场，过程中都只有他一个人。为了怕留下带多证据，下车后还刻意跨越马路，沿着空地的路边行走。在目前第一时间现场看到是一个人，但是后面的调查结果随时都会滚动的改变，所以目前我们都不会排除任何的可能性。 嫌犯从犯案前现身到事发后汽车消失，24分钟内只留下 2.5公里的移动距离，能否追出更多迹证，警方还得跟时间赛跑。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